一时，寒冬渐渐变春天。我即马才知影，我根本就无了解你。我一直认为你是一个有情有义、有责任感的人，啊，不过你根本就不是。你无情无义，讲放弃就放弃。我什么拢无当你，我甚至会阻挡你的前途，你知影无？我们分手吧。我不要。你知不知道？我根本不应该出现在你的人生，而且我也无能力会当帮助你完成你的理想。我无需要你的帮助。只需要你好好认真对待我们的感情，我只想要你勇敢跟我一起走下去，不要管别人想什么。但是你知道吗？我没自信，也没有把握。我陪你没离开，分手吧。对，你陪我为的鬼，你不像我这么勇敢，你没有我这么坚持，你不像我一样可以不顾一切爱一个人。李明星。Sorry that I needed you. Sorry that I held you tight.
根本不应该出现在你的人生，而且我也没能力能够帮助你完成你的理想。我不需要你的帮助，只需要你好好认真对待我们的感情。我只想要你勇敢跟我一起走下去，不要管别人想什么。我没自信，也没把握，我陪你没得管。分手吧。我跟嘉业本来就是不同世界的人。跟你做过这段日子，是我这世人最有幸福的时阵。谢谢你，让我做了一场这么美的梦。过去。
佳音，你又搁走去找林明星啊？是？佳音，我唔是跟你讲不准你去跟伊见面。爸，你想到要替明星哥引导，逼他跟我分手？我安尼做，你以后会感谢我。你跟伊做伙是这种的错误，恁两个无未来。爸，自细汉到大汉，你安排什么代志，我乖乖去做。这次让我自己选择好不好？秋萍去洗洗，出来练琴，后日就要比赛啊。卡斯讲我摕到冠军。刚会当跟明星哥做会，我讲话你是听无信。恁教授有讲，你真有天分，以后会进入成就。时到你有一个音乐家的身份，是要安怎讲介绍讲，迄个罗马就是你的男朋友？迄拢是伊的过去。你看伊是即卖表现啊！一个人若有暗地，就袂输敢若伊的身躯顶去用当一个音乐做记号啦。你甲这款人做伙，以后一定会予人在后边甲你记记住住。为着要培养你做音乐家，咱费遐尼多的心血甲精神，袂用因为伊来毁掉你的前途。爸，音乐要好听，上重要的就是要有感情。我甲明星哥做伙了后，弹出来音乐愈来愈有感情。我们在一起。不但不会影响我对音乐的热忱，反而让我弹得越来越有感觉。老师也说我有进步啊。代志真冲动，袂管前顾后。你欣赏的，是因为恁是一个无同款世界的人。你对伊感觉是好奇，久来你就会感觉讲个性无同款。两个生活背景无同款的人，硬要做伙，将来一定会无好结果啦。叫恁即摆分开，当然是会真痛苦。但不过以后你回头倒转来看的时候，你就发觉讲，好佳哉，你有听我的话，甲林明星分开。爸，我已经二十五岁啊，我足清楚我家己在想啥，我真正足爱伊的。你的爱唔对人啦，听爸爸的话啦，我袂害你啦。我全力选择属于我自己的人生。你的人生是我用钱、用时间栽培出来，不是你家己一个人打拼，嘛不是你家己一个人成就。你无权利通选择讲你要跟什么人做伙。爸，自细汉到大汉，你着叫我一定爱练琴，比赛一定袂当输。讲安尼是为着我好。你才讲你啊。一直活在你给我的期待当中，我很辛苦，你知道吗？佳燕啊，辛苦你有天啦！等你变成是一个世界出名的音乐家的时阵。你就会感谢我，感谢我讲，当初我来逼你甲林明星分开。你哪会逼我甲明星哥分手？我就无爱大琴嘛。你讲啥？迄天打你，我就真后悔。我这双手不是用来要打你的，我这双手是用来要栽培你的啦。
阿，我真感谢你对我的栽培。虽然年轻真正足辛苦的，啊，我感觉大家真快乐。可是如果你现在要用我的音乐前途来逼我放弃我爱的人，你要多了不快乐啊！ 你敢知你讲这话，爸爸的心肝内有偌艰苦？我一直认为讲，咱爸仔囝一定会当做回来完成你的圆梦理想。啊，即摆咧，煞变成是，我咧控制你，我咧勉强你啊！爸，我唔是这意思，我好啦，我中昼帮你唔做好啊，等下你家己去房出来吃。 人吗？什么所在买药？药伫个遮哩吼。哇，你头只腰。爸，我咧生意请恁等啊，我来找着好啊。别，你看，哈哈哈！哎，啊，等到后壁一块地甲买，啊，如果平，咱咪咱饲几只马来骑。饲马无遐尼简单啊，爸，遐开销哦，无比饲车俗呢。 我也不是饲袂起啊，对唔？而且我若饲袂吼，我改只咩来喷杀，那边头壳顶甲喷一个明车的马骨，边啊搁喷河马，嘿，同款是林爸有钱，林爸有钱啊！啊，你看是啊，看。啊，一只马互你喷干呢，气势都变无去啊啦！哎呦，实在，有够爽啊！爽吼，林爸是爽过有啦，下款。 哦，你看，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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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
爸，请客哦。歹势，这只马啊个性，到今嘛我阁抓袂了，所以真歹控制。我拄则当咧想讲，你哪约我来遮，阁无看人啦？原来你早就伫遮咧卡马咧耍。这毋是叫做耍，这叫做运动。啊对对，我讲耍意思就是运动啦。哎，你讲请客，你哪用挂上来啊？除了阮查囝以外，啊，阁有啥物代志会阮翁阿婆遮尔操烦啊？啊，都店规真好啊，有我咧甲照顾，你免操烦啊。啊，国敬对无？对啊。奇怪，因为伊妈哪会讲，伊最近都无啥快乐呢？啊，是毋是店规有甲恁讲啥？结果讲个无啥清楚。
燕辉的个性，伊若有啥物委屈，拢藏在心内，袂甲阮讲。可能是阮太太想过紧张啦。是啦，爸，应该是阮丈母想过紧张啊啦。哦，是是是，诶，真个啊！啊，你一直用这种管道跟我咧讲话哦，我真忝诶。无，我应该用啥物角度跟你讲话，你才会感觉舒适。啊，你若无去嫌哦，咱来头一个咖啡厅吼，啉咖啡。哪里哪讲吼？安尼我阿妈讲哦，真袂爽。无，你两个辛苦咧，我还阁谢贵咧哈。燕辉敢是种会甲委屈藏在心内啦？我看你这丢人吧，唔知伊这要个性来袂掉，连你家己查某囝伊都无了解啦。这燕辉哦，唔知伫恁爸爸面头前，倒班偌济歹话。爸，拄只丢人爸唔是讲过啊？可能是丈母想过紧张啊，莫想安尼做啦。好啦，莫想安尼做啦。呀，咱啉咖啡啦。唔是我爱紧张，是我这个人较敏感。啊，燕辉哦，闹什么委屈无讲哦？我这个做妈妈哦，刚才听伊咧讲电话声音，我都听会出来。亲妈，自从燕辉嫁来阮家了，阮规口子拢嘛就疼惜伊呢。伊要闹什么委屈啊？啥？阮大家讲我无委屈。妈，哪能你相信，也是相信我？我当然哦，是相信家己的查某囝。亲妈，你相信我无唔对啦。我当然嘛相信哦，你感觉燕辉啊照顾较真好。也不过哦，这少年人有当时表达的方式，甲咱较无同。啊，那这点哦，就请你唔通见怪呢。亲妈，你放心啦。燕妹哦，我都唔敢叫伊做有代志呢，我阁叫伊好好休困，我就是惊伊伤忝啊。生囡仔上忝啦，规工拢叫我阁国庆，啉这啉那，阁甲房间后尾刷后尾打。安尼看起来，啊恁大囡唔都甲你当作生囝过去？无唔对，亲妈，啊你就是接面子的人，啊无怪恁燕妹这么不代志。啊。阮燕辉哦，哪听到你安尼解学了哦，一定就欢喜的。对啦，亲妈，因为我叫大汉新妇穿一挂便菜，想讲要请你个亲家来厝内面食饭啦。恁家的新妇拢需要穿这代志哦？无啦，啊，阮大汉新妇伊对主角较有兴趣啊。啊，有机会就可以表现一下。亲，啊，咱哦，喊恁做伙食饭，啊，免这么麻烦啦。我看哦，还是来餐厅吃就好啊。啊，不过准备好了呢。妈，大嫂的脚手无遐紧啦，你即马打电话叫伊卖煮啊，一定还阁会。杨辉啊，啊，你想要吃倒一间餐厅？你甲爸决定就好啊。亲妈。阿公查某囝就安尼讲啊，我看吼餐厅我来决定就好啊。啊，当然哦，你是人客，你决定就好啦。啊，安尼无我敲一个电话，甲大新妇讲一声。妈，这蛋糕真好食，食看麦。嗯。喂，秀芳啊，啊你才开始做未？哦，拢差不多啊，搁剩几项较简单嘞，念咪就好啊。好。安尼，你剩的迄几项啊，拢免煮啦。啊，煮好的你看要家己食，还是包包摕去顾去服务处，互遐助理食？因为阮无要倒来食。妈，啊，那小杨无要倒来食。啊，就杨平伊妈讲要去餐厅食啦。啊，好啦，啊，就安尼啦，我要甲伊妈开讲，吼，啊。无啦，妈，喂，喂。爸妈，这嘛是你爱吃的，来。燕辉啊，我跟你妈拢吃饱，你硬让你大家挂就好啊。哦。没，你客气啊，我家己来就好。亲家啊，伊这嘛是领导的新妇，
好伊，互吴姐嘛是应该啊。真个妹啊，杨飞哦，平常时啊，莫甲阮做啥，阮家己就好啊。杨飞，恁大家讲，你平常时啊，毋捌咧替因做啥物代志，安尼你做人个心不心先该好好检讨一下。啊，毋是啦，哎呀，千万我毋是这個意思啦，我是讲，阮真毋甘互杨飞做啥啦。 看起来伊嘛是真疼惜咱查囝，以后就是想要烦恼，就要赶紧回来看查囝啦。我咧电话中哦，就是听到伊安尼，敢若心情无好，我毋知烦恼。啊，伊即嘛已经是做人的媳妇啊，亲戚伊若对媳妇啥物要求，伊都要尽量做好到啊。金哥啊，你放心啦。 其实，阮对杨飞拢无啥物要求。啊，青哥，有期待才有要求。你安尼讲，就是阮杨飞和恁我都有啥物期待，安尼，就是阮含万加草烟啦。我青哥，你真爱讲笑咧。来来，过去，不要碰去。哦，最近经营非常中。来来，爸妈，我给你。来来，过去。 恁爸啉济啦，恁爸爸吼有叫人准备，你要啉的酒。哦，我亲哥啊，你个专工替国庆准备啥物酒啊？啊，好酒哦，无带来我嘛来啉一杯。歹势啊，亲哥，你听无清楚，这酒是专工要留国庆的。安尼哦，啊，歹势，我是啉一杯好啊，来来，我给你。妈，是啥物酒遐尼特别啊？ 恁爸爸吼，伊嘛少想要抱孙啦，啊拄仔好吼，有朋友啊特别吼送一个补酒来，啊伊就想讲吼要甲你补一个。哦，啊这国庆哪有需要补啦？啊因无说是因为杨飞。是啦是啦，诶，那杨飞吼对细囡仔拢有规划的，所以我拢真尊重伊。杨飞，是安尼哦。 是啦，妹啊，无听你妈讲哦，就想要抱孙呢，你两个都加油啊，赶紧生一个哦，你欢喜啊，好。青哥啊，你唔通误会，阮想要抱孙无得，阮甲你共款，尽量让养父伊的生活顺其自然就好啊。是是是，顺其自然，顺其自然。来来来来。 国庆啊，爸，我应该无需要啉这啊。请你啉，你就爱啉。若无你，逐天看这番车，等于自动无替代啦，搁较安怎嘛，是袂出来。国庆啊，这是阮爸好意，你得啉啦。来，爸妈。 我给你，来来来来来来，坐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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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想换款。安尼哦，我送你出去。哎，别，杨贵，你过来。哎呦，我干嘛？我送你。不免啦，啊，你老了吼，陪恁爸爸妈妈，请开心嘛。我家己来哦。好。来，我请。咱即摆是安怎啊？家己炸酒来，啊，未输杨贵，未输甲咱国庆节年同款。妈，我丈人爸无这个意思啦。这明显阁无这个意思。啊，但杨贵哦，嘛唔知甲恁丈人安怎斗啦，害我甲恁爸，互恁后头厝安尼洗面，吼，实在是有够硬气，几百道火。你这话哦，卖伫杨贵面头前讲啊，向来因得势啊。就是因老爸黄启东
咱嗲袂起。知啦。国平啊，以后不管杨辉安那咧乱吼，你有法度忍就忍，卖好有借口，伫个伊老爸老母面头前讲一寡无实啥。我知啦。国平。迄鬼怪哦，拢甲宰落啦！看是咪生相生啊！气死我！爸妈，恁厝边哦，阮大家到对我态度拢无共款啊！因以后一定当叫我做东做西啊！啊，杨妹啊，搁甲怎讲？你嘛是人的媳妇，就算讲你知影大家讲惊你，你嘛袂使表现遮明显。派人给你妈妈跟我来做，你大哥嘛是巧巧人，伊无可能听无我的意思。是啊，啊，进前吼，恁爸爸也咧放弃支持王议长，啊，反倒倒来吼，就是恁大家迄个大汉后生出来选议员。你若想咧，伊无恁爸爸的支持，伊安尼连出来选都唔敢，迄是因为哦，伊家底是着恁爸爸啦。啊，但恁爸爸哦，人恁遮尔啊看啦。哎，不管是乌的还是白哦，大家拢爱敬伊三分呢。那恁大家官吼，伊毋是毋知哦。啊，阮今仔日安尼哦，俾伊提醒一下。嘿，我相信以后吼，因都袂对你生超过。是啊，以后你也要嫁给王公，做你的小奶奶就好啊。安尼我就轻松啊，唔能够为着生囡仔的代志，好像变得很痛苦。多谢爸妈。即马哦，无人敢逼你啦。也毋过哦，囡仔嘛是爱生啊。我参恁爸爸哦，拢嘛希望讲会当赶紧有一个外孙通好抱。哎呦妈，你毋是甲阮大家讲爱顺其自然，即马话恁咧赶我紧生哦。我即马哦，毋是咧赶你呢，我是咧求你。求我？你用啥物来求我？哎，你这个囡仔哦，自细汉就是安尼啦。啊，若是有代志要拜托你哦，哎，拢一定给你加油。安尼啦，你若生哦，爸爸必须拢白拢送你。大山爸，我就知影你想听我。来，干。我来等啊！你爱记得哦，伫厝内尽量较低调。我知，海人和恁来做得好啊。海人啊！哈哈哈！我来。好，爸爸再见啊！拜拜。你真欢喜哦！我即久无甲阮爸妈做伙食饭啊，当然嘛欢喜啊。我拜托你啦，你莫为着一寡小块代志哦，就等于后头出头啦。拄则你嘛看会着啊，啊爸妈听恁爸妈咧软软啊酸，即顿饭哦，实在足歹吞落去，你知无？我哪有走啊？是阮爸妈打电话来关心，我著甲厝内发生的代志，照实甲因讲啊。而且我也无超工讲啥，我敢若讲，恁妈一直逼我生囝啦。啊，不过我这巴肚就是不争气，无才调，互大家管抱孙，即害我伫咧领导愈来愈无地位，即马连大嫂都甲隔壁厝遐看。啊，你这毋是刀？这哪是刀？我是有啥讲啥？对啦，你是黄启东的查某囝，啊你行去倒位哦，人拢唔敢对你安怎，连我爸爸妈妈唔敢对你大细声啦。啊，阮嫂啊哦，佫较莫讲啊。嫂若唔是为着伊小妹哦，敲白床的代志，
我哪有可能生气？这不是嘞，伊是真正的看爸妈较疼我，所以就看无顺眼。好啦好啦，我不管恁进前哦是安怎扣讲，规日哦你都不应该原谅白村给因啦，搁当面给伊歹看。阿姑，你去误会我跟伊小妹安怎？你帮帮忙好不好？人伊的小妹是拄仔为护理系毕业的小妹妹呢，安尼你阿我都顺歪去哦。你是护理系毕业的，你哪会无甲我讲啊？我都看你抓狂抓到安尼，我是要讲啥？哎呦！我就是不准别人对你卡来手来嘛。好啦，迄乌龙事件莫阁讲啊。最近哦，所有病院拢在闹护士荒，我四家请护士拢请无，加班费发到手软，阁有护士甲我讲咱病院伤吵啊，伊不爱做啊。讲到这我头会疼。哎，你哪会无叫迄小妹妹来咱病院上班啊？啊，嘛要等你吩咐啊。我是有甲讲啦，啊，伊敢有要来？当然无啊，伊真谨慎啊，嘛惊你误会，啊，毋则一声甲我拒绝，我嘛无应该高情啊。若无，你真正当作我甲伊安怎，我们就衰甲。你敢伫咧外口学白来？你毋惊阮爸甲你卡擦？再讲，像我这种生出水有气质、身材好，佮嫁一间病院做客村的名媛贵妇，你是要去倒位找啊？大嫂，因为小妹，迄种黄毛丫头，我才无肯你敢来。哎，高庆，我看啊，阿是我亲身去叫伊来咱病院上班好啊。伊都无爱来啊，妹。你放心啦，我开嘴啊，无人敢甲我 say no。老公，我的心情足久无遐尼好啊呢。我咧想哦，麻烦乎咱做的工课，咱是不是爱紧做做？敢敢做？我是去是香香，你等我。喂，我今日未过护发去角质敷脸擦乳液啊，未去等上久啊。大嫂，我听高庆讲，恁小妹是读护理系的，都毕业，啊，过去叫伊来阮房上班啊。啊，我甲高庆嘛毋是敢顾外人，拢无顾家己人的啊，你讲对吧？无需要啦，阮无想要予你为难，嘛无想要予阮讲，阮是惊后背门爱拍起。大嫂，你敢有必要安尼扣分？顶个代志我嘛已经甲你解释过啊，我有我的人情压力嘛。你莫讲啊好听啦，我看你根本哦，就车工占着恁大嫂来。爸妈，恁看大哥大嫂啦，我是真正真有诚意，想要请因小妹来阮爸因上班的，结果因拢迄种态度。秀芳啊，啊代志过就煞啦。啊！你做人的大嫂，爱靠有八的，莫安尼计较。妈，我无啊。啊！你若无，你啥不要你小妹去国庆病院上班？小芳，还是让你小妹去啦，吼。听外口环境遐尼复杂，搁竞争，你家己的病院有国庆伫的，较宽，嘛较安心。对啦对啦，小芳。爸讲的无唔对啦，后背时哦，去国庆病院上班，若有啥状况，咱嘛较顾会着啊，对。
对啊，大嫂，你个配置过来哦，是来甲阮斗三工。啊，而且即卖病院嘛做欠护理师的，啊，久啊，阮找人是做甲头壳疼。我再甲佩奇讲看卖啊。多谢大嫂，俺都麻烦你啊。你放心啦，佩奇来阮病院上班啊，我绝对袂亏待伊的。哼，好是安尼啦。兄啊，时间差不多了，咱上班啦。爸妈，我现在好不错啊。啊，今仔几个病症，甲国辉约好啊，有代志要讲。国辉啊，你好好做，吼，趁这个机会好好铺路，后盖要选的时阵，这面就食啦。我知影啦，爸，我最近哦，拢一透早就出门啊呢。吼，爸爸，我先来。爸妈再见。哎，大嫂，我等你电话啊。爸妈，安尼我马上来去病院啦。国庆啊，我有代志要处理，我可以来。杨飞啊，啊你身体爱顾哈，唔通母伤忝哦。妈，你放心，我会储备体力，完成你交代任务。爸爸再见。放心，再见。这明明啊，自细汉吃到这个年岁，从来唔爱伫外口大过咧，啊，唔知有法度照顾家己无？食有饱无？穿有少无？家己有厝唔转来，夭死好啦。你哪咧讲啊？恁早起咧？啊啊，老早。啊！你当吃啊？本来无人甲我叫啊，拢叫我枵死哦。你哦，逐天睏到日头晒脚床啦，枵死应该。嗯，我敢若春节哦，啊这边来吃啦。你够嫌？恁小妹无在对，连一粒馒头都无通吃。嘛，到时看要对找恁小妹啊。我哪会知影啦？啊！伊的朋友，我嘛敢若熟识只一尔。恁拢免烦恼啦，伊的信用卡我早就已经停起来啦。伊辛苦若无钱哦，伊就乖乖的转来啦。妈，你也真残忍啊！伊是你的查某囝，你头拄仔就讲啊，你实在是。非得我就是要想办法甲伊逼转来啦。国华，我是不准你提钱给伊哦。咱若无，你着本是要甲我提收费。知知知，人欠银行的钱哦，人家扣三分之一的薪水，你甲扣一半零用钱呢？我钱食都无够，哪有通明明拍官啦？啊，迄个看出阿大婶嘞？请假。哦。不过我想讲，我后边那无安尼搞偷看啦，安尼嘛好啊，七月时啊，穿较好啦，较免出来哦，害人着惊。食你的早顿啦，卖啰嗦。妈，你最近咱拢食到这么简单啊？恁小妹无伫个，恁爸无心情啦，不要看。变即马大家拢做伙食饭，
家己用，咱用较好诶。当做个阿伯，请你对杯。没有办法刷，请问你还有别的张卡吗？一定是我妈停卡。那我付现好啊。拍摄我今日钱早无够，我要这袋就好了。好。收据，谢谢您。谢谢。哎，太紧了啦，后边塞车啦。哦。阿伯。三比八卡呢，感动会掉。我问对啦，唔当勉强呢，还是你哦。谢谢啊。没啦。喂，老婆。阿斌。你是安怎？发生什么代志哦？我的信用卡，我妈停卡啊！台湾拄只拢无法度刷卡，超糗的。不要紧啦，咱要离家出走的时阵，唔着讲我啊。是啊，啊，不过即摆信用卡有停卡，我身躯顶的钱嘛存无偌济，咱生活要安怎？放心啦，有我互你靠啊，哈。啊，不过你的工课。啊对啊，老婆，啊，我唔是甲你讲过，我伫个餐厅上班。阁有啊吼，我甲你讲一个好消息，就是吼，阮餐厅经理足欣赏我的啦，啊，伊知影我捌伫个餐厅驻唱过啊，伊答应我今日哦，互我伫个遮驻唱啊。真是哦，安尼真好啊，你跟他跟谁唱歌啊？明明啊，我即马赚的有够咱两个人过生活，啊，不过你暂时就无法度做你的小公主啊。老天啊！快点下啦，赶紧搬搬的啦，莫冻落啦。歹势哦，今日在叫啊，等你再讲啊。你紧去，莫收听哦，晚上见。好，拜拜。拍子，为着我甲明明的将来搁较忝，我嘛要坚持落去。谢谢。
今日是安怎？事事项项拢袂顺，拄则日头阁遐尼严，哪会讲落雨就落雨啊？这大，刚才兰花无代志，兰花生到像伊水，想要翕张相。我又没有碰到你的兰花。我明明就看到你伸手要去摸。我是要，哎呀，煞煞去啊！兰花哦，你的兰花开得这么水，本来就是要给大家看，干嘛那么小气啊？莫名其妙。人无来，哪会拄着这人？就是迄个会从兰花中萃取保养品的人。刚才不是伊捧一盆兰花伫门口徛卫兵，到底要干嘛？出去跟人讲生理，连手机拢袂记查。那有遮侪电话拢无接到。
明德，哎，哇，你伫遮，有人伫遮恭喜你啦。哇，袂歹呢，那生意愈做愈大。我妈讲啊，阿公的风水整理好，就随地你去办啦。我相信兰花的生意哦，一定愈做愈好啊。多谢你啊，妈你讲啦。我是讲，这间饭店哦，这高级的呢，一般拢是属于种好样的富二代哦，才来遮。哦，所以你的生意一定大生意哦。真相只有一个。李明德先生，请你好好配合检方的侦讯。神经啊！喂，吴老人，你来这做啥啊？变性人，啊你也来哈？哦，我知呀，一男一女约在饭店，一定是要做爱做的代志。哎，明德，大家都成年人啊，这什么好拍摄？这真正常啊。无脑人，你真是无脑呢！假扮演演的是这种代志。嗯，我也无听人讲过哦，食色性也，我将推理真正常啊。好啦，那该到出口啊，你来啦。我来提手机给你啊，你讲上手机啊是变怎讲讲生理啊？不管。紧啊，紧看，有这些电话你拢无接到，敢是贸易公司卡来？贸易公司？我哎，兰花的生理做过我去啊。有一间贸易公司吼，已经出关个，把明德要独家代理权，安怎？轻松啊吼！阿公，那遐零食哈，那水清理好，就水电你去办哈。阿公，你嘛较好心呢，啊，分一寡好运好啊，你都唔知，我嘛心肝外向个，拢把我零用钱呢。我今嘛根本就无法度生活，嘛无法度拍咩啊啦，阿公。这叫三好给一好啦，像叫领导的人哦，新官这礼拜做风水的时阵哦，听讲四个明德领导，恁阿公哦是绝对无可能保庇。变性人，你卖你摇摆，我跟你讲，等明德赚大钱吼，伊第一件要做的代志，就是把你放生，去找到真正的你。林国华，你这个臭仔仔，你看，那是你啊。这句话应该是我讲得对吧？林朋友，这我是在意的。对啦，像你这款目睭内底干老会花痴，那会知影欣赏你。明德啊，你目睭才够喇叭呢，要选女朋友就要选迄种的啊。但有身材。比你到这哦，墙上一百倍。无脑人，吹气啊！我冇心情，我冇脸蛋啊！好啊啦，卖阁吵啦！你安尼吵吵闹闹，我是要怎敲电话跟人讲生理啦？就是讲，哎，冇甲你冤啊，我林嘉宾啊。林嘉宾，开房间吧。喂。喂，周小姐啊，你好，我是林明德啦。我现在已经在饭店大厅外面了。林先生，是累啦，我公司临时有代志，叫我先回去。我拄只一直卡你的手机，不过你拢无接，我就先离开饭店啊。歹势歹势，我出门的时阵未记带手机啊，不过拄只有人替我送过来啊。哦，原来是安尼哦，林先生，我公司对你的研究很有兴趣，无咱两个再约。啊，好啊好啊，我再等你的电话啊，多谢你哦。大嫂，坐啊。我之前哦，拢无好啊自我介绍。我叫黄燕飞，是庆平爷当署长。哦，你好呢。你叫佩奇哈。嗯。我本爷哦，今麦当咧看护理师，你愿意来到三江，我真就欢喜。无啦，啊真感谢咱署长吼，给我这个机会来本爷服务啦。没遐尼客气啦，大家拢是一家人啊。杨辉，我小妹都出社会，有真侪唔捌的所在，你有都多包涵，唔得个欺负呢。大嫂，大家拢是家己人，我照顾伊都袂好啊，哪有可能家欺负？
而且爸妈拢已经吩咐啊，我若是无好好甲照顾，转去厝诶啊，阁毋知影变怎样变。我阁想要好好过日子。你会记得就好啊，安尼我小妹就交予你啊。你放心，我袂靠倒伊啦。佩琪，你伫阮朋友，若是有啥物委屈，做你甲恁姐讲，无要紧啊。啊，若无，伊敢若足惊，我会甲你拆一路吧。杨辉，你真爱讲耍笑呢。嗯。佩琪啊，你伫个遮都爱好好做，请妈妈甲姐绕开哦，知无？我知啦。好啦，我好不错，阁有代志无闲，我先来走啊。嗯，好了，大嫂，这里无闲，恁小妹伫我遮袂出代志啊。这你放心啊，我会照顾家己，好。哎，麻烦你哦。嗯。佩琪啊，我昨日来去了解病院环境。哦，多谢。行。是啊，张主任你好，你好。董事长好，你好。急诊室你捌住过，我应该唔免特别介绍啊。咱来迄边。你讲伊要生啊？我是护理师，安妮太太阵痛偌久啊？我唔知啊，我唔是伊的生死啊，伊坐我的计程车来啊，伊从甲我讲哦，伊要生啊啦。那啥你嘞？你放心啊，我来照顾伊，麻烦你哈。就麻烦你啊。来，你别紧张哈，帮我轻松哈，跟着我做哈。吸气，你耐心哈，吐气。好，再吸，再吐，慢慢的哈，很好，吸，吐，很好。是不是看袂听啊？这是咱每支呼吸法。啊，等下哦，若是够听，够继续做，哈。啊，先出来哦！我查佩奇来查阮病院啊，啊拄着有人要生啊，我快疼到安尼哦，啊我快要惊死！啊，你阵痛哦，是啥物时阵开始的？啊，差不多玩过几届啊？差不多一点钟之前开始，玩久我嘛唔知影呢，啊不过大概就疼啦。头一天吼，虽然即卖羊水已经破，也毋过阵痛才拄啊开始，无遮尔轻松啊。你较忍耐诶吼，我刚才通知恁先生，阮先生拄啊出国啊，无紧啦，我会安排你去待产室待产。加油！哈，加油！多谢你。加油啊！佩奇，你很专业，你还袂正式上班，你就知影安怎安搭产妇诶。啊，无啦，院长，啊我进前伫妇产科实习过啊，所以即方面哦较了解啦。佩奇，你先跟护理站找护理长办就职手续。我好加在大嫂这小妹哦，我用这个向你喊班。安尼你也有法多讲到大嫂遐去？你两个人真正是八字不合的，牵拖尔多。嗯，本来就是啊。哎，国庆啊。嗯。我拄则看遐人生囡仔，感觉足疼的。
当然会疼啊。根据研究啊，分娩的时阵哦，疼的程度，甲去予一台拖拉机弄着同款啦。哈，你莫搞遐惊呢？袂惊吼。你莫阁叫我开避孕药来食哦。哼，我哪会敢？若是予你妈知影，你绝对袂放我出来。你莫烦恼啦，我毋是甲你讲过啊，咱两人顺其自然就好啊啦。国庆，你袂感觉足奇怪？咱两个人也毋是无拍拼啊，现在到即摆是生无？敢会是你有问题啊？我？啊，你哪会当认定是我？啊，无可能是你啊！啊，好啦好啦，我是咧想讲哦，咱两个人是毋是讨一个袂生，所以才一直无消息啊？啊！你毋是逐工拢在替别人做迄不孕症的检查？过去咱两个人嘛去检查一下。无这必要啦。林国庆，你是鸵鸟心态啊？吼，你是毋是惊讲检查出来是你的问题，你就无法度对阮爸妈交代啊？我是专门治疗不孕症的医生呢，我是咧惊啥啦？那安尼，咱就去检查啊，看到底是啥物问题，来对症下药去解决问题，有听到无？好，我现在无闲啊。这条吼，给他查看卖吼，给他看。看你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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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家吼，别激动啦，土地变紧吼，爱变高啦，这代志吼，还袂定案啦，吼。咱一个更袂富啊！我讲正经啦。来听我讲啦，吼！你莫阁讲诶，有诶无诶，吼！哈，你讲好听，想要来演戏啦，你是别个要去甲走动啦，那无，这连骨头若起落哦，阮这村民啦，甲连骨头变成这工过，阮这是要来生活？要来生活，你大家讲如何拢了解？我会叫投资者写一个配套措施，予大家满意。若是大家无得接受，那咧，我林国辉甲大家徛共面，反对到底，安尼敢好？你莫讲骗人啦！对啊，这个计划安怎？恁老爸毛分的，你是要怎叫反对啦？好，请大家一定要相信我，我是大家选出来议员的，替大家争取权益，迄嘛是我的责任啦。吼，绝对袂因为讲有相有相吼，就会影响到，放心啦，袂啦。你莫讲讲好听话啦，这件代志哦，你到底是要怎做啦？若无爱讲啦，后一个你也去选去，阮这乡亲哦，袂该选到你啊啦。而且哦，我要发动全乡亲来跟打面啦。这件代志我若无法度处理啊吼，大家拢满意，安尼不要紧，恁免甲我罢免，我家己哦离开议会，安尼敢免呢？哎，这是恁讲的哦，我即马拢有录音机哦，我看你安怎做啦，行，拍死啦，看啥？看我的头晕啦，我讲啦，恁安这件代志看要安怎做？若甲这么事实哦，我发动全乡亲，甲恁阿爸们，随在恁议会来救人啊！歹势啊，歹势啊，这边请。老公，啊，你明知啊，爸甲王局长的计划早就已经确定啊，还是无可能动的。你若当黑白讲大声话，讲你若做袂到，你都要辞职。我敢有讲我要辞职？啊，你拄仔毋是甲因讲？你若处理不好势，你得要离开议会。我是讲离开议会，家家吼是莫去开会啦，何必啊辞职？所以拄仔是咧骗因哦。唉，真正骗哦，插进去人拢知影，迄是拄好啦。而且哦，我拄则嘛无讲白插啦，迄合作吼啊认知不同啦。你来当耳机挂，嘿，让看袂起的政治人物硬拗啊！我若无安尼讲，应该会爆我煞。那你即摆要安怎做？人拢来抗议啊，你嘛袂当啥物拢无做啊！我突然甲你呛声，搁要甲你罢免，就算讲罢免袂成，你后一届嘛做歹选的呢。这件代志，
我是一定要处理的，啊，不过处理吼，就一定要回去甲爸讲。小芳，你嘛知影，爸即摆态度，我回去若甲讲这件代志吼，根本就会遮面的。就算讲爸伊唔放弃，你嘛要甲即摆情形讲给伊听。对啦，不管安怎，代志还是要解决啦。否则我即摆吼是猪八戒照镜子啦，哦。拄只予汉侪人骂啊，无差啦。哎，刚刚民众抗议讲要安怎，你就一定要照因的意思去做。爸爸，迄拢我的选票呢，你免来遮，遐人拢是转予你的。啊，就算讲当初因无转予我，啊，即摆你来找我澄清。我总会，我甲别人唔管啊！你著照法律程序去行，吼！你若无法度处理，你就讲一切依法行政就好啊。我爸以前你著甲我讲吼，选民服务真重要，是安怎？你即摆叫我来凊彩应付一下啊？你连家己人都无在条服务啊！莫讲讲要替选民服务。对啦，国辉啊，我甲恁爸拢有转乎你呢。啊！你要照顾选民，你嘛得为厝内面选民先照顾起啊。无啦嘛，这件代志哦，咱也干来为家己人哦，一定用讲话啦。啊，等伊是要讲啥？有才调叫因家己开钱选一个议员出来。话就唔是安尼讲的啊。无是要安怎讲啊？选举的钱是厝里摕出来的，阮开遐侪钱，都是希望你的新闻会当牵成厝里趁钱。你若做袂到，当初我就应该叫国华去选。啊，不是国华出来算就会调的啊！我开钱呢，我要上调就给上调。爸，国辉嘛是真打拼，才争取到这个选票的呢。当初伊是虽然外辛苦，你嘛拢有看到的啊。讲这个无路用啦，我这议员哦是爸开钱买来的，跟我外打拼拢无关系啦。你免讲气话，你若较老，后一届你家己来算，免用钱。你甲你行路握手，我都唔相信你会选得着。紧甲你的困难解释，我爸了解啦。若不你紧用抗议落去，你后一届要选根本就无机会啊！紧啊！秀芳啊，啊讲几波，你就是使让国辉转来跟我咧话这条代志啊？妈，我无这个意思。啊，免解释啦！你惊国辉无做议员，参你这个议员夫人，啊对你无通做。妈，好啦，无啦，妈是我，我是希望大家能做伙参详一个办法，出来解决这个问题啦。要安怎做，恁爸家己的决定啦，免找谁参详啦。啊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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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呦，哪有人啊找我澄清啦？我那个代志放放大，交互你来决定就好啊，安尼好。我著照法律去行，照规定去变更，我著唔相信我甲王金虎的名写伫顶面，我会申请袂过。爸。我要甲你提醒啦，人若找我无效，会去找别个议员啦。唔是每一个议员吼，拢是咱兜市的，嘛唔是每一个议员吼，拢徛在王金虎一边。这件代志哦，哪去让因摸到大条？土地哦，要通过变更哦，就真无简单啦。到时我自然有法度解决，哦，免你烦恼。变更袂过哦，是了你的钱，我无啥物好烦恼的，爸。我是为你好啦，他是讲吼，你若坚持要去林国塔，啊以后你就莫后悔啦。国辉，哦，家己开钱选一个议员，唔若对厝内无帮助，搁来在抢后卡。嗯。
到咧。哦，都爱去收销啦。啊，今仔日吼，就我甲你来去顺义市啊。去倒收销？去做迄个液晶电视的工厂啊。伊讲哦，今日若收无钱吼，就要搬电视当来堵销啊。做液晶电视的工厂？啊？阿伯啊，你敢不知影？迄间工厂叫啥名？哦，大大，啊，就正常你去应征过迄间公司啊。大大，啊，是倒位唔对啊？大大，头家，你变甲我说话一大堆啦。今仔钱也提不出来吼，我就拍电视堵销啦。你唔通收销过哦，恁凭啥物搬物件？先叫你甲一边去。啊，我唔是要买闲钱啦。啊，恁二姐干哪这么闲？我哪可能一下提啊提钱出来？你无钱呀？快上来！哎，我下来，出来！哎，你怎？我刚下来啊。不行，搬不了。哎，这明仔载要交货，袂要搬啦。何理事长，啊，啥叫恁头家欠钱歪害啊？哎，恁来搁搬哦，我著拍电话叫警察来处理哦。恁欠钱歪害，搁敢呛声啊？哎，退！哎，恁敢怎敢乱滴啊？啊，恁这阵落毛，规工食饱已经无代志，出来咧败坏社会风气哦。你是咧讲啥啦？我敢无讲唔对？无你的代志，你闪啦！咱就欠钱，哪有算安尼？啊，不你讲啥？阿哥，过来。好了，贝，明星，啊，恁来来，大爷啊，我甲大家讲，你来这搬物件堵车，爱着随从来啊。啊，原来这阵落雨，就是你咧带头。阿伯，你误会啊。你是真袂见笑呢，我歹让你甲阮查某囝做伙，你着叫一阵落雨来咧甲我找麻烦。你真正是真落雨呢，一四季哦，拢咧欺骗查某囝的感情。啊，无你是咧讲啥啦？阿哥，你是嘛是安那？要使落毛皮啊！要来甲我拍信，我敲电话哦，叫警察落来，甲你抓来去关。哎，好，阿哥，哎，阿伯，我来处理好不？欠债是恁头家，不是你啊！啊，不，你是谁啊？今仔日出什么代志啊？哎，你是俺爸爸。大呀，你是大嫂的爸爸，卖搬啦！什么大嫂？我无可能，我家人哦，甲伊斗阵啦。恁这阵人哦。吃饱后，干那咧笑拍啦、呛声啦、灰灰三朵，啊不，你讲煞袂啦！哎，拜托哎，莫把我派错人好无？我今日看明星的面子，就准拄煞啦。后一煞来，我若收无钱，我就办法给你规间工厂烧掉。爹。再见嘛，你去受伤不要紧无咯。无要紧啦，你老着了尔啦。我还你钱吼，都紧转成咧当行人啦。啊，无后悔会过来找咱的麻烦啦。好啦，我来啦。阿伯，阿伯，放心啦，有我伫，你绝对唔敢后背来。那当然咯，你是大哥大，遐囡仔倒一个敢唔听你的话？阿伯，好啊啦。你会用得走啦，莫住咧家好衰啦。你这种落魔哦，我真是袂起啊。拜托你放阮家人一条生路，可以完成伊的理想好。阿伯，歹势咧，阿你的手受伤，保重。明仔载卡是通电话哦，我家的林爸爸，改讲咱要去拜访。嗯，阿妈，阿妈，伊家的爸爸也是唔肯让恁去嘞。嗯，我那直接去啊，人伫咧讲吼，见面三分情，无定安尼较好讲话。啊，那安尼哦，都直接来因家就好啊。小路啊，啊是要去谁个啊？啊，就先讲明仔载吼，来家的因家啊。啊，先说好，我甲因爸爸讲一下，希望因爸爸会用宣传这两个囡仔。啊，免去啊，免去啊，
啊，人就是你，咱这罗马囝哦，啊配袂起因查某囝啦。啊，若会当好啊讲，迄工就讲好啊。明星的个性哦是有较冲动，啊，不过即嘛改变真多啊。咱家己的囝安怎，咱家己知啦。啊，问题哦是咱的老爸哦，啊，就对咱明星就有意见啦。啊，他有啥物好搁讲的？爸，啊，对方就是无了解大兄，唔才来甲因沟通一下。 庆芳啊，啊，咱明星啊，真无简单才找到一个这么好的查某囡仔。啊，两个感情哦，搁这么好，为着要让这段感情有一个好的结果，咱要哪能放弃？啊，食到遐尔大啦，啊，感情的问题，咱需要咱是大人哦，要替来处理是就够的。庆芳啊，我知影家燕吼，因爸爸迄天讲遐话，互你真无欢喜啦。 也毋过哦，咱做事大人的，会当尽淡薄仔气力，啊，啊，互因两个会当幸福，安尼就真好啊。对啊，爸，啊，你敢知影，大兄伊足伤心的呢。嗯，啊，伊安尼会食会困的，啊，是咧偌伤心啊。啊，你无想到，伊拢甲你共款，有任何痛苦，拢吞对腹肚内。正好啊。 我后明仔载吼，咱斗阵来一撮啦，啊！阿母啊，我想讲你去倒好咧，啊，我也无闲咧。爸，啊，你也遮尔固执啦？啊，我都无爱哦，气啊哦，啊，听到个人咧糟蹋我后生啦。来，来，警察，给我警察，来，哎，我看到还热热的。 那那那几个人在抗议啊！阿母啊，我出来看卖咧。喂，出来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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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，带警察跟我讲出来！你，哎，阿你唔听见啦？啊！啊！啊！看到你，冲啥啦？啊！我被打！冲啥啦？要冲啥？哈！你是安怎当阮家的土地？你又搞欺负阮家？哈！什么意思啊？你讲。 来抗议啦！抗议啦！哎，哎，哎，你抗议有遮人啊？对啦，哎，欺负我他是阮小弟，跟我什么关系啊？是咱都无关系，拢共款啦，反正啊，阮是拢是恁恁家的人啦。对啦，对啦，对啦，对啦！啊，你这人真唔讲道理咧！甲恁恁家的人无需要讲道理啦，抗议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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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讲哦，你若继续抗议，后面等物件，我是会报警查咯，报警！ 拄仔好尔啦，顺续叫警长，愈大阵愈闹紧啦，听唔听啊？抗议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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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抗议
阮囝咧做吼，实在真唔对啦！我会好好啊，甲考卷叫伊卖去练骨打，我会予恁一个交代啦吼。阿妈，你讲话算话哦，你死干那做袂到，唔是安尼俩，你即爿去砍钱啊你啦！行行行，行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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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行，太衰啦！阿妈，阿母，你来啦！叫，打电话去报警啊！啊，真正无法无天啊！啊，甲祖厝附近监视器拢调出来，每一个闹的人拢抓起。哎，去抗议遐个人哦，拢是咱熟悉厝边的啦。啊，啊，是要调什么监视器啊？我遐，啊，你看有啥？直接报给警方处理就好。真水啊！啊，大家厝边做遮久啊，因为来抗议哦，哎，唔是因的问题呢。那关的哦，是你呢？人就是反对恁去练骨塔，唔则无过安尼厝边隔壁几啊十年的感情，安尼起来反抗啊！嫂啊，啊，阮是合法申请，
正当做生理呢，啊，因是咧反对啥？哎，遐拢暴民呢，要甲恁骨头去伫恁家隔壁。我想哦，不但恁遐厝边隔壁无愿意哦，恁家己嘛袂动的。啊，阮这阵也无够看，是要哪去啦？我嘛想呢，地沟尾都有啊，隔壁啦、对面啦，总该买起来啊。啊，若讲着买物件哦，恁不是拢叫阿三哩的？哎呀，嫂，恁若感觉讲这互恁真困扰，爱过去安尼啦。我写一张单，搭伫啊左厝门口，我著写讲要抗议人找我啉清水就好，安尼会啊？啊，去底啊抗议拢共款啦。你敢知影遐人哦是讲啊偌歹听，讲阿母哦含慢嫁囝啦，啊，才会互你哦做出落遐个代志哦来危害厝边啦。我家己做个代志，我家己担。遐人有啥物意见，叫因来找我，莫去找母个麻烦。啊，找你讲，啊，敢有法度解决问题？啊，除非哦，你灵骨头哦，卖去啦，啊，这条钱卖赚啦。也无阿母哦，不管是哦，都予遐人安尼抗议安尼怨恨啦。阿兄，你安尼讲真无公平呢啊！我感觉当你去做田，感觉当煞去菜市也袂寻钱。我从来嘛当你去赚什么钱啦，凭什么管我咧做什么生意？请注意啊，做田袂寻钱，无需要别人的观感。还不过起灵骨头无同款呢。有啊，大家能发动用理性的态度来想，你要了解讲，起灵骨头甲煞去卖寻钱是同款的，都是因为咱人有这种需要，唔才有这种行业。人有都讲三百六十行，行行出状元。对啦，无唔对。啊，若大家拢不爱起灵骨头哦，啊，咱这的祖先，啊，是要去到倒位啊？你哪里是咧硬拗呢？傻啊，这不是。啊，这是你的观念爱改。啊，你想看卖呢？每年清明，咱庄仔头的人为了要飞吗？要开车开外远去共搭车，你知？我若连骨头去了，啊，这下人拢感觉讲，好，比正常加足方便的啦。无唔对，无唔对，到时吼，这下人的观念嘛会渐渐改变啦。伊嘛认为讲咱人家造福乡里，哎，这做功德呢。啊，那安尼是毋是爱请大家吼做一块匾给恁啊？哎呦哎呦，啊，搁爱铺金字的，省水啊！不管以后大家的观念是毋是改变，厝边隔壁观感就是安尼啊，啊，大家想法嘛是安尼。你要去灵骨塔，嘛得考虑到大家的想法。你唔通为着要趁钱，一直替家己辩解找理由啊。有啊，若要讲啊，予大家拢无意见哦。安尼我灵骨塔你用卖去啊？尊公哦，你无顾虑到厝边的想法，嘛少替阿母少想者，卖让阿母行出去哦，背后底还叽叽嘟嘟。大嫂啊，你这毋是替阿母想的，你是你惊讲恁遐别人也争出来，会袂袂处理啦，对？哼，毋是大家哦，拢亲像你遐尔啊自私，干那哦替家己在想。好啊好啊，卖阁讲啊，清水啊！连骨塔你一定爱去就对啦。当初我拢解释过啊，哦，阿母啊，若是把咱当迄个地提出来，我就无需要去连骨塔。嗯，啊，你的意思，阿母今仔会用咩？啊，唔知怪当当时，迄土地无卖予人。哎呀，你前因后果你嘛真清楚咧，事实都是安尼啦。好啦，讲起来拢我唔对啦，咱来走。母啊，我无迄意思啦。母啊，别讲啦，别生气啦，母啊。老表，打电话叫父啊，你过来一转。哦。
生活也就会有牺牲。遇见墙壁就怕过去，但曲折也要映衬着结局才更美的。我们都不是个超人，交几次的跌到受伤拍拍肩膀。是啊，啊我这摆信用卡有停卡，我身份证的钱嘛剩无偌济，咱生活要安怎？行啦，有我给你扣啊，好。啊，不过你的工课。啊对了，我不是跟你讲过，我伫个餐厅上班。啊，搁有啊吼。啊，我跟你讲一个好消息，就是吼，阮餐厅经理就形象我的啦，啊，伊知影我捌伫个餐厅驻唱过啊，伊答应我今日哦，我伫个遮驻唱啊。真是哦，安尼真好啊，你跟他介绍首歌啊。明明啊，我即摆赚的有够咱两个人过生活，啊，不过你暂时就无法度做你的小公主啊。我哪会这么无路用啊？唔，那啥物拢无法度互明明，连家己的理想嘛无法度把握。受伤，拍拍肩膀，伤痕等着你并收藏，一切会更美的。I'm fine, I'm fine, 难过就自己哼首歌。I'm fine, I'm fine, 疼痛是人生功课。嘿，委屈的几率和。经过更显认真。I'm fine, I'm fine, 难过就自己哼首歌。I'm fine, I'm fine, 疼痛是人生功课。姐姐，我有煮好料要给你吃。啊，我拄好，巴肚枵啊。好啦好啦。哎，你煮啥？手艺不太好，青菜喽。哇哦，这么丰富啊！来，阿哥我疼。老婆，快点快点，坐回家。いただきます。金姐，坐一下。给你啊。我跟你讲，一顿来就水果煮好了给我吃，这就是幸福，这就是满足。
吃啦，吃了后等下唱歌给你听。我唱一首今天粉丝特别点的，记得跟我点来唱八届，好。先吃啦。辛苦你遐少，你发烧啊？啊？不要紧啊，我今仔日无说去南平好，我拄则有食退烧药啊，稍等就好啊。不用啦，咱来去互医生看吼，行。免啦，我有食过药啊，稍等就好啊，互医生乖乖开钱。你弹吉他，啊！你弹吉他给我听，比我给医生看更加有效哦。嗯，你若是人无爽快，一定要跟我讲哦，知影无？嗯，坚持啊。吉他，这就有安全感嘞。春天总有一天，你一定红透半边天。到时阵哦，我一定要跟你做伙站伫台顶。家里所有粉丝叫我边上边上边上。咪咪，迄天离我愈来愈远啊。我已经不敢去想啊！哎，啊，若是有一天你会当开迄大型演唱会，你会记哦，请我去做神秘嘉宾哦。当然啦。阿弟啊，你即马去唱迄音乐餐厅生意有好无？林刚，我去听你唱歌好无？袂用的啦，你袂用去。哪怎袂用诶？我看到你手够多嘛，底够多啊，即马啥怎袂用？哎，过一阵仔才讲啦，我才拄去尔，而且哦，迄个经理敢若看我无啥顺眼啦，我若带你去，会有借口找我麻烦啦。
阿伯，等我转到稳定的，我才找伊来去，好不好？哈？好啦。乖。你不是跟我讲，迄块地去林骨塔上适合？啊，不过即阵哦，附近人拢在抗议呢。唔，那是走到高位啊，定情，而且嘛有人走去阮祖厝来乱。那安尼继续落去哦，我烦恼政府遐个官员惊麻烦，甲地脉变更的代志暂时压落来。安尼我买遐块地，就继续放了花草。哎，照你安尼讲起来，即卖情形，敢是真正对你真不利哦。所以，搁请你来捧一下看，看这个代志结果到底是安怎？哎呦，大爷啊，阿舅啊，你对我捧的卦，敢那真有信心呢？哦，你顶个捧卦要我找明明，我有够准的，我无信都袂用的。这八卦的卦例哦，是福气地哦所发现的啦。啊，历史啊已经五千多冬啊呢，上知天文，下通地理，中介人间的万事和服。会使讲是哦，宇宙万物鬼神皆通啊！你免解说遐尼济啊！哦，讲正事较要紧。啊，无我即马先甲你报，好。花开迄一时，寒冬渐渐变春。